还记得这只自带喜剧特效的比格犬吗？除了左眼站岗右眼放哨各司其职以外，充满智慧的眼神中还总透露出一股脑干缺失的美。它叫花花，今年6岁了。由于当初小姐姐特别喜欢招猫逗狗，便选择网购了一只2个月大的小奶狗，结果却因为买家不负责任，不光没按事先约定的把选好的宠物发过来，反而搞过来一只舌头斜吐双眼外扩的比格犬。当时考虑到把它送回去后很可能生死未卜，于是心生怜悯的小姐姐即便知道自己被骗了，还是决定把它留在身边悉心照顾，并给它起名叫花花。傻狗有傻福的它，自此眼观六路的双眸可谓是越看越开，随后再搭配上怂不拉几的大舌头，妥妥的超现实后现代的写意风格呀，甚至还有一种憨豆先生的既视感。并且小姐姐完全不会担心花花会咬到别人，因为她距离人1米的时候已经处在她的盲区了。不过花花虽然看起来比较呆傻，但小姐姐喂养的这几年却发现她特别的乖巧听话，甚至从未出现过拆家捣乱的状况。哪怕面对小姐姐收养的流浪猫也是疼爱有加，还经常把自己的床让出来供它们使用。不过花花也有一个所有小狗都具备的贪吃属性，每次被小姐姐投喂都会发出小猪哼哼的满足声，甚至从满脸期待到呆若木鸡用不了3秒钟。有时候小姐姐在偷偷做美食时，她也会迅雷不及掩耳的悄然出现，然后端坐在凳子上像模像样的开始监工。用小姐姐的话来说，这小子天天防她就跟防贼一样，生怕背着她偷吃漏。就这样随着一点点的长大，虽然她从小都被诟病不太聪明，但是气质这一块属实是轻松拿捏，大脑小脑独立思考的状态下，面对小姐姐的指令也能轻而易举的完成。可以说这家伙绝对是为慢动作而生的实力派演员啊。为此脸上写满故事的花花也被好多人当作社交头像，从而间接的拒绝了领导们的委以重任。不得不说，即便花花是只不完美的残次小狗，但不幸中的万幸是他遇到了愿意把他捧在手心的小姐姐。即便养了这么多年从未正眼看过他，但丝毫不影响小姐姐毫无保留的去爱花花。同时也由于他的出现，家里面可谓是一片和谐，即便气冲冲的状态下看到他后也会立马破防。或许这就是双向奔赴的爱吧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各位铲屎官们，你们也想拥有一只像花花这样的同款吗？